偷多少钱？全部都在那边。全部在那边。对。我们等一下再拿出来。其他的地方有没有？啊？其他有没有？没有。你就把钱都放在那边。对。就是、你用什么破坏的？用那个剪刀。剪刀哎、欸。先收一下。等一下，你等一下，你先拿着。你先把它丢在地上。你先放在地上。还有什么东西？嗯，里面有什么东西？嗯。你用剪刀破坏。对。没有别的了。没有。来，包包过去。你包包放那个副座，你跟我们同事回去。你刚回去，我骑车回去。要到身边。